Hi, my name is Kevin. 我是一个技术移民到澳洲的 .NET Developer， 个人专注于 .NET 相关技术，还有使用者界面的开发与研究。欢迎来到我的 Entity Framework 技术学程的第二篇扎实打底篇。此篇我将彻底攻略 Entity Framework Code First 的开发模式底下的 Migration 模式的大小事，以及彻底理解 Data Annotation 语法和 Fluent API 语法之间的差异和比较。扎实打底篇有许多魔王级的内容，一开始会先带您初步了解 Entity Framework Code First 下的 Migration 开发模式，并透过实际范例探讨如何在 Code First 模式下遇到改变时都能够完美连接到资料库而不受任何影响。接着讨论 Code First 模式下 Data Annotation 语法和 Fluent API 语法之间的差异和比较，分别用两种语法来实作各种 relationship， 包括 One to One or Many、One to Zero or Many、Many to Many with Middle EF Model 等等，并示范两种语法实作 TPH、TPT 还有 TPC 三种变化用法。有的时候逼不得已，我们需要硬硬的执行 TSQL，并将 TSQL 存在一个 string 里面，并示范如何在 Entity Framework 来执行它。最后，我们将初步了解 AutoMap 的用法，为下一篇课程做好准备。这堂课一样透过大量实作进行内容讲解，让您打下坚强的实力基础，来面对本系列学程更加深入的主题内容。现在跟着我继续大步前进吧。